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希望能给你带来健康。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很多人一到秋冬季节就特别容易感冒，一感冒就会咳嗽。冬天气温低，体质较差的人，或者是生活不规律、不注意保暖，经常患感冒，就容易引起咳嗽。再就是老年人群，尤其是患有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一到冬天就特别容易咳嗽，跟冷空气刺激有关，跟感染也有关，从而就出现咳嗽的症状，还经常的反复，整个冬季都是在咳嗽。长期咳嗽的话，对身体是很不好的。俗话说疾病乱投医，我们便会买各种各样的药来吃，想要快点缓解咳嗽的症状，但效果甚微。其实是药三分毒，药补不如食补。一个医生朋友推荐的这款止咳汤，它不仅能够清除肺热，还能够消除肺部、气管中的炎症，而且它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能够生津润肺，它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痰多都有一定的作用。首先，我们来准备一根白萝卜。白萝卜是一种很普通的家常蔬菜，但是白萝卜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是非常高的。特别是咳嗽的时候，用白萝卜煮水喝，能够促进消化系统，同时也有消炎的作用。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有助于增强机体的抵抗能力，具有非常好的润肺和止咳的作用，可用于改善支气管炎或者是哮喘、支气管炎或者是咳嗽、痰多等疾病，特别适合肺痿、肺虚患者。如果出现了咳嗽或者是痰多的情况，可以将萝卜加入冰糖来煮水喝，很快就可以减轻咳嗽和痰多的症状。萝卜水还具有杀菌和消毒的作用。如果感冒的时候喝一些萝卜水，能够有效的抑制细菌的增长和感染，可以预防患者的感冒症状。平时我们煮一些萝卜水来喝，还可以增强免疫力，预防感冒。因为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可以促进机体的免疫蛋白再生，可以清除我们体内的自由基，可以有效的抗氧化，提高机体免疫能力。萝卜我们不需要太多，只需要一小节，去皮后把它切成小块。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罗汉果。罗汉果它是属于中药材的一种，用罗汉果泡水喝，具有解毒、清热、下火、清肺、止咳、防暑、降温、调节血脂的作用，主要是用于慢性咽炎、清肺、止咳、声音嘶哑、喉咙干痒等等。喉咙干痒是里面有痰，主要是由于脾胃虚弱，有湿气，脾胃为生痰之源，脾湿见云，不能够运化水湿，水湿聚集成痰，生活中叫做痰湿。肺又为痰之气，脾胃的痰湿淤积上穿于肺，肺湿宣降，所以可以出现咳嗽、嗓子干痒、有痰等一系列的现象。所以我们在咳嗽的时候可以多用罗汉果泡水喝。罗汉果有很好的生津止咳、止咳化痰的作用，而且具有非常好的清热解毒、湿润咽喉的作用。无论是哪一种原因导致的咳嗽，用罗汉果泡水都可以缓解咽喉干痒、咳嗽、痰多、肿痛等等的问题。我们把罗汉果清洗干净，然后用剪刀把它剪开，这样更方便它的营养物质释放出来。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几瓣大蒜。大蒜一般都是在我们厨房中起着调味的角色，但是大家可能不知道，大蒜也有很高的药用价值。大蒜它可以辅助治疗病毒、细菌、支原体、衣原体、真菌等等的病原微生物引起的咳嗽、咳痰等呼吸系统疾病。病毒、细菌、支原体、衣原体等等的病原微生物引起的感冒、急性咽炎、急性气管炎、支气管炎、肺部感染等等，
都可以用大蒜来熬水喝，可以辅助治疗的作用。现代药理研究证明，大蒜对于病原微生物有一定的抑制和杀灭的作用，因此我们可以用大蒜熬水来治疗病原微生物感染引起的呼吸道系统疾病。具有咳嗽、咳痰症状的人，可以用大蒜加冰糖熬水喝，能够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如果是咳嗽、咳黄痰，可以用大蒜、罗汉果、冰糖一起煮，有非常好的清肺化痰的功效。如果是痰浊，可以用大蒜和陈皮、冰糖一起煮，具有非常好的健脾、燥湿、化痰的功效。大蒜不需要太多，我们只需要用到3到4瓣就可以了。把它切成薄片，切好放在一旁，给它晾15分钟左右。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相信大家对生姜也是特别的熟悉。平时如果我们是风寒、感冒、咳嗽的时候，可以用生姜泡水喝。生姜水能够起到疏散风寒的作用，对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咳痰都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所以适量的饮用一些生姜水，能够有利于促进身体的健康。生姜味辛，性微温，归肺、脾、胃经，可以起到发汗、解表、去除风寒、止咳化痰的作用。所以平时如果感冒啦、流鼻涕或者是咳嗽、痰多，都可以去饮用一些生姜水。生姜我们只需要1小块，清洗干净，切成姜丝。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锅中，然后加入多一点的清水。这里需要大家注意，罗汉果是甜的，所以这里我们不需要加冰糖。如果再加糖会特别甜，拿嗓子不好喝。盖上盖子，用大火煮开，转小火煮上20分钟。制作视频不易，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辛苦大家啦。20分钟后，我们的汤看起来都特别的红亮，像这样一款非常好喝香甜的止咳汤就煮好啦，直接装入碗中，趁热饮用，效果会更佳。这道汤加入了罗汉果、生姜和白萝卜，具有非常好的清热、解毒、润肺等好处。白萝卜具有很好的清肺化痰，它不但能够清除肺热，还能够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而且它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能够生津润肺。它对人的肺燥以及咳嗽、咳痰、痰黄、喉咙干痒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如果您或者是家人正在备受咳嗽的困扰，那么不妨试一下，效果真的特别好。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